Too many days in the darkness, without a glimpse of the light. 因为我们可以算是一次的王子，已经跨过60个大球，就这张专辑都比这个长大。直到今天，我来到伯特兰的时候，一开始不起眼的你，让我慢慢的认识你，也让我慢慢的喜欢上你，这就是日久生情。从2005年到现在，这14年，为了日子合作愉快。戒指是象征坚定不移的爱情，也代表着我们自一周中的悠悠以及远远。那我要大声正式的宣布，亲妈，你可以亲吻你美丽的新娘喽！各位嘉宾，我们掌声放平他们纯欲的不能理喽！妈妈妈不用担心，公主已经长大了。我们心上的小公主在今年长大了，也要嫁做人妻了。1、2、3，恭喜方娘！两人第一次相遇是在喜来登饭店餐厅工作时，就此展开14年的爱情长跑之旅。我的冰上伴郎以及伴娘，志文以及秀珍，最可爱的小天使们，品言、一晨，掌声欢迎子怡、昭珍、景察。又是一个未来璀璨耀眼的新人生哦！此刻不只是有彼此的陪伴，更有现场嘉宾满满满满的祝福哦！来，干杯！邀请朋友们都起身来，带着你的果汁杯以及红酒杯来到我们红毯两侧，等待我们王子以及公主进场哦！请问今天是参加哪位新娘的婚礼？一杨丞琳，二蔡依林，三哦邢乃瑶，四何昭珍。谢谢老公。切记挂肚皮，心中是比我们的大富贵哦。成双成对的小情侣，象征着成双成对的祝福哦。你们非常的用心哦，有准备了一个丰富的见面礼要送给我们的准新郎，用一个温暖的掌声祝福他们勾结连理的喜悦哦。